别吹了，。完蛋了，我辛辛苦苦攒的钱还没来得及孝敬我奶奶呢。现在呢就只有一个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等太阳大一些晒晒信号弹。来吃点东西吧。我不饿，先别吃了。咱们的东西都在森哥的包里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得救，还是留着吧。你怎么那么多愁善感呢？来，补充点能量。我给你剥好吗？你放心吧，我们肯定能活着出去的。傅云山，其实我真挺佩服你的，你是我见过最乐观的人。这不是乐观，我这么重要啊？陈乐发现我丢了话，就会立马通知我哥。我哥要是知道我丢了的话，会动用一切的力量来找我的。放心吧，跟我站一块，你就跟着沾光，特别的安全。你不相信啊？信，谢谢你。哎。受伤了？没事儿，一点小伤而已。别动啊！哎，你真的不用弄了。哎，你别吹。马上就好。哎呀，别吹了！你还想好不好了？话那么多呢。你口水都沾上去了。就为弄个伤口，你事儿那么多呢。还好，没什么大事。马上就好。